我先把视频录制起来啊。第一场比赛，其实今天的一个WCS 啊，我们主要还是看一下 Haas 的比赛，因为好久没看 Haas 比赛了。他最近的比赛，他最近不知道状态怎么样啊？对。不过能参加就能打出来的话，说明还行。他的实力还可以。为什么我这样说呢？因为那个最近他的 MGA 的在那个台湾地区嘛，也是顺利的拿到了出线权。所以说 Haas 的比赛是今天打完 WCS 可能就直接不回去了，他要留在美国打下周的 MGA。 那岂不是可以在资本主义国家潇洒很久？是呀。哎呀，好羡慕他呀。 Haas 虽然年纪小，对吧，的确还是可以去玩玩。话说回来， Michael Side 不是也是下周去了之后也啊？他不是，他是在欧洲。我靠，没啊，下周他去的呀。 Michael Side 是下周去那个 MGA 的比赛啊，先去 MGA 然后再去 WCS。 他 WCS 又没出现，他去 WCS 干嘛、哎呀，好好，我的错 我当他出现了。我现在还有个谁出现吧， MGA 和小明小明也没有出现 WCS。 对，刚好。对，所以说下周的我们战队联赛，好多选手都要出去，有些战队就像我们这种战队应该把握机会，你知道吧？把握机会毛，萨娜不是也出去了吗？我们得分点好吗？那倒是真的。那下周只有我上了呀，这帮鸡我这看不下去了，雷本好好给我打执政官模式算了。你下周我觉得你应该是想好了，什么下周我们打 IG， 现在 IG 就剩下什么海森跟茂盛，你是不是想好了去找他们的麻烦？没有，还有我跟你说，我打不过鸟哥，我的 CVT 没有人觉得你分得到鸟哥的呀，你估计你想去分茂盛吧？哎呀，分茂盛和什么海森哥呢？说实话，就胜算还是比较大的，这个是实话。好，我们来看这个比赛吧。一上来 Masa 跟那个Moreno 的拼了一下操作，差不多啊，开局。差不多 Moreno 的农民人口稍微多一点点，那也是农民多出来的一点人口，没什么太多区别啊。下周 IG 这边其实还是很强的，因为他们那个 Microsoft 和鸟哥都还在。对的，下周周末 Microsoft 鸟哥在，然后还剩下茂盛和海森，他们有四个人呢。保平真胜嘛，不说了啊。这保平真胜的，我想的是你们拿个小分就不错了，你们就保平真胜的，我们这边莎娜也不在的。目标是这样的呀。好，四火车一死神前压，感觉没什么太多机会啊。其实 Masa 之前记得这波防守其实还是做的不错的。对， Masa 之前我对他印象比较深的就是他跟那个谁合体打了一个执政官，你还记得吗？就那个人组。我记得。他们打 Scarlet 和 Hawk 对吧？打得非常的好那场。是哪个人组来着？哎、不 ，Moreno 的操作也挺细腻的。这两个人操作都蛮好的。其实火车真的不能死啊，在这个时期。对，因为死了，谁死了火车谁就被压在家里，根本出不了门。死神倒不是特别关键啊，死神。对，火车在这个时间点还是很重要的一个控图的工具。某人都上来就机械化了。这个图打机械化，就我的感觉啊 ，TVT 在这个图打机械化并不是非常好。太远了，推不动。太远，一个太远，第二个太宽阔。对，有很容易就被包个圆。对，有观众问我们，如果城市化怎么办？大家也不要惊奇，某人诺的本来就是个城市化的家伙。TVT 城市化。TVT 有坦克，你怎么城市化？对啊、TVT 顶多就是机械化猥琐了，然后再推进。对，也就是猥琐了。那城市化也就城市化了呀，我们本来就做好八九点去睡觉的一颗心的好不好？我靠，明天还要上班呢，你不要这样好不好？干嘛是这样的呀？你既然现在已经坐到了这个地方，坐到这个台子上了，那你怎么办嘛？的确如此，的确如此。莱诺的因为前期啊没有死火车，所以他现在的火车数量是比对方多的，各种在压，想要用提速火车带围巾的一波，这一波其实还很猛的，很凶，这波非常凶、
这波因为我自己用过这一招，这招最就火车侠呀，其实就火车侠带那个围巾直接强吃你的正面，就看 Masa 这边的三矿啊什么时候飘出去，他的三矿开的有点早。好，马瑞诺的压制之后直接就三 DD 就甩出去了，那这样的话对 Masa 来说不是一个好消息啊，他自己打生化不对的，让对手的三 DD 甩的那么早的前提下，那马瑞诺的在中期其实是兵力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优势。看还是要看一波防守，看一波马瑞诺的这个蓝火火车和火车侠的一波，这一波是重要的。我觉得某人诺的应该不是想打那个，就是一波把你摁死，他想的是先乌一波看看形势。对，反正他天空啊也是有那个围巾的，对，再乌一波看看形势。不管怎么说，我先把你的那个什么运输机啊什么的都清掉。嗯，这个三矿飞出去，这个天明点就是要乌一波的时候。哦，火车截掉了对方的火车，不过这个火车看起来有点多哦。哦，他在看。玛塔有没有感觉？没关系，他有三个光头，还好。啊、三个光头你烧也烧不动，只有用火车侠一会儿过来捂、火车侠这个十几个火车侠捂过来，我觉得两个并不是两个坦克就能结束的解决的。他后面还要接那么多围巾，还有一个渡鸦，渡鸦如果扔到无人机的话，光头还打不出来。他会不会应该要干一波了，他不会让你那么轻松的把三 GD 踩起来的。嗯，这个时候其实 Masa 的防守区域啊有点大，他的兵啊不支持那么大的一个区域防守。嗯，就像马云诺的会不会把握时机啊，这个时候其实是一个机会，对，挺关键的。来看一看这一波吧。嗯，他还在守啊。什么？他 cos 骚扰去了，他放弃这一波了？没有，我估计他是正面火车侠、哦，他正面火车侠直接投，他在等运输机。他肯定要打一波，这个我就不打。但这个矿罗怎么没踩啊？砸歪了吧？刚才这个一波啊，就从我的角度来说，有点慢。他是这，如果他憋了那么久，是想把别人干死的，对，不是想的是我打一波打出优势再说。他的围巾好像数量还没有对方多啊，但我跟你说这个 Masa 爆兵有点猛。 Masa 难道要率先出击、啊、对，他围巾数量已经很多了，应该要前期往前面压一波了。这波两个人刚好是可能要会战。哦，他还在这边各种防空投。他就是，其实他我觉得他应该就是想你过来打我一波，然后我一波把你摁死。但是对手 Masa 这边是没怎么铲运输机，而是直接把围巾的数量爆得非常多啊！你正面感觉天空还不一定打得过呢。天空打不过，但是你也打不进来啊！我坦克架在那边，你怎么打进来？嗯，对不对？但我慢慢耗你防空啊！你慢慢耗，我就一个坦克架，其实我还是要……哎，这还是感觉还是不行。他在上面蹭一下，你很烦啊，这个地方。关键是什么？你现在运输机投不过去，对手那么多围巾。对。哦，直接强吃坦克，那么强吃坦克，这个你想多了呀！你强吃的话，我也强吃啊。好，这边火车侠投下来，两个人，哇，这火车侠冲出来有点刚。无人机扔的。无人机漂亮。全歼。这无人机是把对方的围巾全部解决掉了。全歼，全歼，全歼。但是正面哦冲不上去，还两个坦克保底，对，应该没有问题啊。要修一下这个坦克，只能说这波打完之后，其实马瑞诺的哦，他已经带两个雷神了。这一波其实是可以出去的，马瑞诺的。他的天空围巾站住之后，由于对方跟他每一次交战，妹子都会死光，所以说他现在用火车侠带坦克，如果正面去污出去的话，其实还是很有威力。但这个路口很难冲，这路口很难冲。现在最大问题很不爽，现在。你不要从这个路口出去啊，你从下面过去嘛好了。为什么要从路口出去嘛？好，要抢秒一个坦克。先把妹子秒了，投下去。坦克从正面，他为什么要从这里出去嘛？哦，点全部点完。哎呀，又冲不下去了。对吧？那你觉得我说的对吧？
一定要从这里过去吗？你从下面绕一下，直接从下面一推就好了嘛。下面绕一下是个办法。他可能在这里被这个坦克炸得有点不爽，不爽的一逼好吗？现在这个坦克已经杀了至少十个农民了，十九个好吗？一共杀十九个，我靠！现在玛莎就不停的接光头过来，就刚才那波吃完那波围巾啊，那波其实是个强势期。嗯，现在这个部队，如果玛莎现在直攻你的二矿的话，你很难弄，哦，他有很难守。他有坦克，坦克数量还是够。有坦克还可以，坦克数量还是够。你 Masa 要冲这个位置，可能受到的损伤还是有点大的。哦，这个 Masa 有点冲动啊，我觉得。而且现在每一次进攻你都要死妹子，何苦呢？这个地方太冲动。不过他还是仗着自己光头多，对吧？可以躺一点。上面还有四个坦克架着。嗯，女妖已经慢慢在出了。正面 Masa 部队有点单薄啊，莫仁诺的现在的计划部队数量很多。关键是天空，还是天空问题。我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马瑞诺的老是在这个路口跟玛莎进行一个交换。来个女妖，哎，这个女妖，就女妖太贱了，我。因为你打这个女妖，你就被坦克直接炸成马。对。好，你收了，差不多了。他感觉不行了，一定要收了跑。出门呐，这里直接空投火车侠。哎呀哎呀哎呀哎呦哎呦，八个火车侠，十个火车侠从脸上降下来。好了，正面平推了，这个地方肯定平推了，因为你没有妹子了，扎一次针就死一半血。刚才 Masa 的这一波啊，他每次去换坦克，这个换的真的是太伤了，太不值得了。这波反推要推死了，平推你啊，上来你一点办法都没有。每次交战你就死妹子，你怎么打吗？火车侠就可以投。对，下面两个雷神其实输出点你光头也很厉害的。其实这种时候，我觉得就你干脆就不要去出什么那个妹子了，直接全部出那个围巾好了。我觉得你制空不抢到的话，这种局势不可能拿下来。抢不下来，你单 VS 爆围巾，你哪里抢得下来？嗯，对手也在蓄围巾的呀。对啊，我知道，我就光头加那个，我没有妹子，我就把光头当成机械化部队这样使用了呀。哎，反正第一波打完的时候就已经很亏了，结果被那两个无人机弄惨了。本来跑一跑，其实我觉得 对跑一跑，我觉得也不会。现在玛莎只能选择换家，这个换家这波兵也换不下来啊，换不动，对手已经早就爆兵爆好了。哇，这一波进来，这种各种串串烧。全是红血农民啊，还行，就这样子烧了十一个。冲行星要塞带坦克带火车侠，你真的确定打得下来吗？打不下。下面全是坦克，这波兵已经是强弩之末了。对，没剩几个东西，关键是还有一波围巾在这里各种点，你的妹子全部没了，就剩下红头红血的光头也没用。TVT 啊，那个。对空就制空权非常重要，嗯，特别是对阵那种生化部队的，你制空权抢住了，生化部队其实威力并没有那么大。对，第一场还是打得比较轻松的啊，第一场那个 Marino 的，嗯，主要是他这个接话对手太冲动了。但实际上如果对手不冲动的话，我不觉得他第一波有机会一下就打下来。对的，第一波主要还是我们说的运输机，哦，不是那个，被一个无人机打出来，然后把围巾全部打光了。天空太重要了，我靠，这个大哥又在送各种送球星，送完送鱼丸，大家不要这样好不好。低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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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低调点低调点，大家低调点。对，低调点。这个比赛其实他们打的还是蛮精彩的。对，玛莎果然，哎呀，含义没有用啊，含义没有贴个韩国国旗的都不行啊。嗯，
有什么意义吗？我现在真的觉得，真觉得啊，现在的这个星际二的这个战术更新的实在太快了。对，真的太快了。没办法，这个大家懂的呀，这种。节奏一起来，对吧？这个就是差距。对的。关键是什么？现在《星际争霸二》跟《星际争霸一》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就是现在的这个职业体系，包括观战体系都很成熟。你发明一个战术，或者你打出一个体系，马上全世界的人都在学，对吧？大家又不是弱智，学学嘛就学会了呀，然后就找到破解之法了，然后战术就革新非常快。所以为什么《星际争霸二》很难出本作的原因也是这样的。你刚学到一套体系，你刚完善一套体系，马上就被破解。关键是这个东西理解起来不难，就有很多水友在那个微信上问我怎么样就是才能提高。我每次跟他们说，你先去学习一套打法，就一套战术，对，一套战术全部学习完之后，你会碰到各种各样的问题，然后你会在解决各种各样的问题当中啊，你会有很多提高的点。对。你除此之外没有办法，你就先摸索一套战术，自己的战术或者别人的都行，反正。啊，就我自己战术不靠谱的，因为他本身对这个所有的大局观的理解是跟不上的，所以说还是你就去学。哎呀，我不是呀，你要这样想呀。啊。比如说我理解到了之后是吧？啊。我理解到我打了之后，我会碰到很多各种各样的问题，比如说哎，怎么会这个时候一波？你不能自己空想的呀。哎，对的，就是说你要实践嘛，对吧？不是，我的意思是说你去学别人韩国人的，就是至少流程别人给你摆出来的啊，对对对，流程你不能自己空想的，你主要你不能拿你的成长经历来套到别人身上，因为你是有星际争霸一基础的，所以说你可以空想很多东西，你在对整个即时战略游戏的理解里面是跟普通人起步是不一样的啊。不要说了，你说这些话我都认可，不要再说了，好不好？我是真的，我不是在吹捧你啊，我说的是真的，就是为什么《星际争霸二》的玩家进步那么快，而星际争霸二的玩家进步比《星际争霸一》甚至比《魔兽争霸》刚出来的时候进步要快，是因为为什么？因为《星际争霸一》和《魔兽争霸》已经给了所有的之前玩过的玩家，他的即时战略上面有一个很明确的认识，他的很多认识都是通的，只是说他换成了《星际争霸二》的兵种和属性。然后他套在里面去慢慢的实践，就很快就可以把这个游戏摸索清楚。你想以前打星际一的时候有很多理论都没完善，你知道造一个基地飞下去吗？你知道农民不要停吗？你知道那个兵种和兵种的搭配和这个科技的重要性吗？你都不知道的。这个倒是对吧，你现在打星际争霸你上来就知道的，妈的老子农民要多补一点的，然后农民补到多少要停的，这些所有东西都是通的。我跟你说即时战略游戏里面像魔兽争霸的，你知道你打完魔兽争霸，你知道哦，你知道每一次输出有多么重要的，这些理论都是在以前都已经完善掉的。所以说你在打星际争霸二的时候，你进步非常快，上来就已经学会了，然后你只需要去完善这个东西。所以说你可以去空想，你有这个之前的一些理解的东西，你可以套到星际争霸里面来自己完善自己战术。但是很多新的玩家根本就没有玩过即时战略游戏的。你让他去空想，你妈的，那不等于什么都不会吗？一点理论基础都没有，你让他去搞科学发明，这不可能的呀！哼，哎呀，你说的话我居然无法反驳。哎，对的呀，你就像我跟你说，你像一个什么？你像一个，你读书，你至少是读到了一个博士的，对不对？你的理论基础是放在那里，你学习能力也放在那里的。有很多的玩家，他可能新上来，他就是个小学生，你让一个小学生去搞。跟一个博士生同时去开发一个新的理论，那肯定博士生学习能力都快的呀。所以说你让这个小学生从基础的什么数学语文什么物理这些从开始学起，这才有机会的。所以他先要去找一本书来看，那本书就是韩国人的战术，你先去找个 replay， 妈的把别人的流程几分几秒怎么走的什么顺序全部练一遍，那你再去学习 解决嘛，慢慢学习嘛，这样才快，你知道吗？这个倒是实话啊，这个倒是实话。是的呀，虽然里面的确有吹捧你的一些嫌疑，
也不是吹捧你，我说了一些事实，对吧？哎呀，不要说事实没有意思，我们回到比赛中来好不好？不要老是说事实，说事实很伤人的，有时候好不好？不伤人，不伤人，不伤人。我跟大家的是真的是一个真心的建议啊，并不是吹牛，就是你去找一个，其实你去可以去 Match Day 嘛，现在国内不是有个网站叫 Match Day 嘛，上面可以下到 Replay， 或者你去到我们星际岛男孩的空间来看看这个 VOD， 你就看在 VOD 里面，你就记别人的建筑顺序，对吧？先造什么，多少什么，多少人口造的什么，你把这个建筑顺序学了就好了，然后你就自己回去一直练。练熟了你就星际争霸你就学会很多东西了。我们来回答比赛中来吧。玛卡这盘用了一个现在最流行的一个 TPT 开局啊，两死神带一火车。这个开局其实最主哎呦，玛卡这个小操作有点好啊。可以，这有点整个血量控制都非常的好。对，而且带了个农民过来可以修。我第二波上去。马云诺的不一定守得住啊，他只能用女妖来守，女妖出来就没问题了。嗯，而且他的机枪这个站位的话，嗯，说实话马萨也不敢上。女妖出来的话也不一定，我告诉你，他从这边秒下去，上不去，他这个拉得太好了，上不去，还自己还送个火车，还送个农民。就这个女妖出来之后啊，就是你这个女妖就是会暴露。啊，这个是。马云诺德现在知道的，你看维京已经飞过去劫了，而且这个劫的刚刚好，隐形可能还没好。哎，那可以跑啊，真是去了去了，转身就跑呀、啊，被贴住了啊，应该跑了、哦，还好，有隐形了。那对手眼神还比较好、啊，你还敢往我家里飞？在这种时候，你们也不要去追这个女的，因为。是追不到的围巾，围巾一走的还有点慢、嗯、两个其实就可以了，对，差不多一把雷达嘛，换一个女妖其实也差不多、哎、本来要的就是一把雷达换一个女妖，这样的一个开了矿、啊哎、主要是我觉得隐形声好了之后，哎呦，差点炸，操作还不错，这个 Masa 从细节来说啊，其实还可以，从前期这些细节，嗯，这时候马云道的女妖只是为了去牵制骚扰而已，他反正现在隐形都深了嘛，这也没有办法。骚扰不到太多东西了，已经有两架位置，每个矿都有防空的情况下，你其实很难骚扰到东西。看马云诺德是不是又要机械化呀、啊？看这个尿性好像又要机械化了。他每盘都机械化、嗯，他对自己机械化还是很有自信的。哎，我已经看出他的这个 TPT 的开局了。女妖先搞一搞啊，首先 啊，搞不到东西，然后单 VF 出坦克三开，先把天空蓄起来，他都这么打的。这其实是一个很稳的打法、啊、这不机械化的流程吗？都这样干。对啊，就上来先把天空占住再说。这样打有个好处，嗯、就是永远你不会怕空投，首先。对啊，哎，小子进步很快嘛。还可以。第二个，你不会怕被对手反女妖，这个也很重要啊。啊，第二，你可以确保你在单 VF 不停出坦克情况下，可以三矿可以。很稳健的开出来，也不能说很稳健开出来，就是可以积攒坦克，这也很重要。我对机械化其实不是很熟悉，但是这种东西就像刚才你说的，都是通的，对不对？啊，看一眼就懂了，这不能怪我，对不对？小伙子性高没有办法了。小伙子对机械化还是有点认识的。这就是为什么你永远打不过我的原因，你不要跳，因为我的机械化早就理解这些东西了。你没发现每次你空投过来，我都有一波围巾在旁边等着你吗？你不要跳，好不好？哥现在已经理解了，好不好？通过了这次比赛，我已经理解了。这种东西就看，就耐心的，就静下心来，其实看看一眼，就基本上就都知道了。然后就开始完善细节呢。
你不会去完善细节的呀。不完善细节，这个就要靠你练不练了呀。对啊，你不会去完善细节的。你练不？我虽然不太会去完善细节，但我会有这种出其不意的这种想法和思路在里面，对不对？有时候你可能就会被这样阴了。就偷鸡摸狗嘛，我知道的呀。干嘛偷鸡摸狗？没错的呀。这个不叫偷鸡摸狗，这个叫灵光一现，知道吗？这个不就叫耍一下小聪明吗？这不叫耍小，这叫灵光一现。每个这种明星球员都会做的这件事情啊，每一个明星球员基本功都很好的，好吗？身体都非常的好啊，不是他妈靠他妈这种灵光一现就能成为明星球员的。哎、我这么告诉你，就比如说你在禁区里抢头球，对吧？啊，突然。我身体被就跳起来，身体被绊倒了。突然这个球在我面前，我就顺势的倒地，用自己的背顶进了球门。这也叫灵光一现，一样的道理啊，这对不对？哦，你的意思就是你是球场上的因扎吉了？你可以这么说。我受不了了。啊，你这种上球场，你就算被人撞倒了，你也看不到球，好吧？你在下面已经被人踩死了。不看不到球你不要管，只要最后我用身体的任何一个部分把球顶进了，那就赢了，知道吗？好，这边又是开始别接话了。两个人这一盘主要是看那个 Massa 怎么用了，其实又是一张大地图。 Massa 只要不冲动的话，其实 Morinot 没那么好推的。哎，不过被搞得有点被这个女儿搞得有点烦。哎，到这个女妖我觉得也就这样了。其实这个节奏不会乱的，农民杀的并不多。好了，现在这个局势啊就很平稳了。所以马云诺的从现在来看的话，马云诺的是我觉得还是有些优势的。他因为很好的去开把三旺开出来了，但这盘 Massa 的一个最大的一个打法改进就是他对制空这一块又是跟进了。对，必须要把制空抢下来，他已经明白这个道理。打机械化抢，打机械化抢不了制空，你就等于你妹子没有作用。这种机械化其实前期不出妹子，只爆围巾，这个是非常凶猛的。对，你带坦克过去，围巾反正你地面都是光头呀。对，机械化你是前期没有，你除了这波围巾，你吃完之后就没有对空单位，不像生化部队有枪兵。这个站位还算是不错，看到了，都有那个呀，都有无人机的，都有无人机，都有无人机的。两个人就拼这次天空，谁拼？拼吧，拼吧。哎，好像 Massa 赢了，不好说，不一定，不好说。不过在主场，还是 Massa 赢的，但是这个赢其实没赢到什么，没有，因为在主场嘛，这个我觉得也无所谓啊。嗯，你就剩下三个围巾了，推也推不进去，就这样了。算了呀，回去了呀，这个时候。嗯，马云诺德已经度过了自己最危险的时期了。而且我觉得马云诺德很有经验，是什么？他在这种时间点第一时间就出个雷神，就算我第一波拼不赢你，我马上续围巾，你也打不过我了。这个第一波是 Massa 的最强势的一波，应该说是。对，我觉得马云诺德还是赚的。还赚了，赚了，赚了，赚，这肯定赚了。他下面现在带这个雷神太烦了，你的围巾你续起来也打不过他。你带雷神了之后就不可能再续围巾了，好不好？这种围巾被打成一炮很伤的。对，那这样的话，其实，在天空上的制空上来说，某人道的至少没有丢。嗯，现在马云道的根本就不需要去出围巾了，因为他对他来说，他有雷神之后，出围巾已经没有意义了。他只要没有他围巾可以打妹，他围巾可以打妹子。他是先要把这个运输机补起来了之后再续围巾，运输机已经够了。这个位置被卡的有点恶心啊。嗯，但他还是这样的呀，他投上去这波火车侠太凶了。哎呀，好了 ，Massa 要跪了 ，Massa 又打不过了，天空又打不过了。为什么我在想 ，Massa 为什么不去选择去，比如说这一波去投？就直接九死一生去投个主基地出兵点什么的，他为什么要去搞矿？对吧？他可能想矿这边，他本来想的是他这个位置已经压得蛮好了，结果没想到某人诺的机械化正面真的操作非常的好，
马萨打不过莫瑞诺的。莫瑞诺的这个机械化理解，我看了一下，就我看他这个雷神，我就知道他对机械化的理解已经非常好了。我是觉得在这种时候，如果说第一分矿稍微虚缓一下，直接投出兵点，我觉得真的还不好说。出兵点你知道可以拖住对手，对，他必须要回来救的。这个机械化回来救其实是一件很烦的一件事情，其实。嗯，架坦克什么都是要。他当时不投，我估计是妹子不够，估计是妹子不够。啊，现在投已经没什么太多用。来不及了。马瑞诺的，其实我觉得他的家里面防守应该没什么防守的，他们应该不可能。哦，马瑞诺的反，妈的，不要再说了，啊，没什么防守，你妈已经五个防控了。啊，那是后面补的呀。没有，他一上来估计就补了，我跟你说。哎，不要在意细节。没什么防守，他妈五个防控，就你想的东西别人早就想到了好吗？我说莫瑞诺的本来就是个天天打机械化的选手，所以说有点猛，所以说他的这个机械化真的有点理解的。不是这种在15分钟20分钟左右居然机械化在满场 A 的生化部队走，那也只能说明这个机械化其实有点猛，而且实力有差距，实力有差距。我印象中记忆很深刻的有一场马鲁打 Indomation 全场优势，马鲁包了一个圆把 Indomation 包完了。啊，那场比赛 Indomation 全场优势是 Indomation 优势，就最后在 Indomation 输了嘛。那场比赛嘛 Indomation 被马鲁你妈全场摁在脸上就没出过门好吗？我解说了天下星际的呀，我跟你看的不是一场比赛，我们妈的就是不是打在那一场嘛？就是在那个死寂之翼上面，死寂之翼上面，我记得是在埃科上面。小伙子又开始妈的各种死寂之翼上面包了个圆好吗？天下星际有一期的，哎，你再去找一下埃科还要精彩。妈，老子不相信，没有的，最近他们没有，最近一年没有交手记录。哎，你去找好不好？去找，我找不到了。哇，这场比赛不，这场比赛不可能存在这个世界上，好吗？你是不是有点无言以对？我去个厕所，现在比赛结束，我去厕所啊，先去厕所。尿遁，你妈的，这种说不过了，飞哥当场揭穿，开始尿遁。哎，我受不了了，我受不了了，怎么会有这种人啊？